大声一点。孩童会因为过敏造成鼻腔组织腺样体或者是扁桃腺肥大，进而阻塞呼吸道，影响生活与睡眠。通常会先给予药物治疗，若药物治疗无效，医师会进一步透过手术切除软组织来改善。如果你的小孩同时呢合并有腺样体肥大加扁桃腺肥大，那他可能就会有明显的打鼾，甚至是有造成呼吸中止症的部分。把他的腺样体跟扁桃腺的部分做切除，80%的小朋友可以治疗这个疾病。好，然后上颚牙弓是比较三角形、比较狭窄，这边的发育就不足。此外，若出现张口呼吸、牙齿排列不整齐等症状时，表示上颚空间不足，会让上颚相连的鼻道空间变得狭窄，吸入氧气不足。当身体长期处于缺氧状态时，会影响孩童的发育。这时候可以透过上颚扩张来改善。叫做上颚扩弓气了，就慢慢的把这个牙齿往外撑开，牙齿撑开就会连着骨头撑开，好，那这样就是所谓的上颚扩张器的一个功能。将狭窄的上颚扩张后，鼻道空间也跟着扩大，降低了因鼻腔空间不足导致的呼吸中止症。而这类的问题，除了用上述2种方式治疗之外，也需要配合颜面与舌头肌力强化来改善。他的肌肉口腔周围的肌肉比较没有力气，当然嘴巴就会打开。对，那嘴巴打开，我们就是要训练这些力气，让那些肌肉让它更有力气。利用一些用嘴巴的运动、舌头的运动、呼吸的运动、姿势运动去改善这些小孩子，让他们能够用嘴巴呼吸，然后进展到用鼻子呼吸。造成阻塞型呼吸中止症的因素众多，想要获得有效的治疗，除了尽早发现异常症状外，治疗也必须从软组织、口腔结构与口肌力量等不同面向做多方的考量。